你好，闷闷老师，我是5、3班的玉佳浩。今天我想对您说，在1年级时，是您将我一个懵懵懂懂的孩子带进梦幻的艺术世界。您让我领略到了艺术的美好，还让我欣赏了许多精美的名家作品。最后，我想对您说，恩师有铭记，师恩久难弃。愿闷闷老师桃李满天下，也祝愿科勒闷美术班名气长存，美好常驻。